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曲曲蛋。公主贴画。小哨子。好一个糖果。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米奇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曲蛋。先把这个糖果吃掉。佩奇的小贴画。还有一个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摇摇鸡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汽车曲曲蛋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，把它拿下来。小鸟。